来看到这顶来海草搭的公道连续继续在进行，发起的环保团体今天宣布讲，已经有这35万分安全的勘察。对这代志，这经济部长王美花今日表示会尊重公道结果。那公道通过就未来起这天然气的接收站，按个要补这电力的问题，可能会增加500万栋这烧炭的用量。临海海草搭公道连续还搁伫个进行当中，加上进前二二八连假，连续的数量大大增加，挂号价到位的连续数数量嘛袂少。环保团体初三宣布，连续的数量已经达到35万分的安全条件，嘛希望会当持续欠管。我们昨天晚上已经突破我们的法，就是安全份数的目标35万了。那昨天收到的份数是5万多，因为今天其实信件也是很多，所以。我不知道，或许我们这一两天又可以突破我们第二阶段的45万目标。针对这点，经济部长王美花表示，会尊重公道的结果。若是公道通过，就袂伫个桃园关塘去第三天然气接收站。不过安尼，都要考虑到欠电的问题，嘛会增加烧土炭的量。假设这个大潭的这一个没有盖起来，那南北调度，那这个对供电的安全上面。风险是会比较高，那更重要就是我们现在非常努力在对中部甚至高雄的这个减煤，那非常有可能这样的努力呢就会再回头。王美花强调说，政府打拼的目标是能源转型，要增加烧天然气、减少土炭、减少空污。若是第三天然气接收站无起，供电的安全风险会更加高，也有可能会增加500万栋烧土炭的量。中部和高雄要减少土炭的打拼，就可能。